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，大家早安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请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到台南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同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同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对啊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长辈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街上，走入市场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同学的骑楼友善政策，我们的骑楼环境还是非常的不友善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长辈不管是拄着拐杖，不管是推着轮椅，都可以好好的走在路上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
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我们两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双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、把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大家早安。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历史街区，更多观光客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得更好。更多观光客用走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交通问题就可以获得改善。台南的交通事故死伤在这么多年以来都是全国最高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步行城市可以改善台南的交通事故问题，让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经济发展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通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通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我们都是台湾民众党的参选人，台湾民众党在柯文哲创立以来，我们在台北市在立法院做了非常多的努力，台湾民众党在立法院5位立委的表现都非常优秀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、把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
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江明忠进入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四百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、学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长辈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街上，走入市场。台南有执行超过10年的友善骑楼政策，我们的骑楼环境还是非常的不友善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市议会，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长辈不管是拄着拐杖，不管是推着轮椅，都可以好好的走在路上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、且江国民。我们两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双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、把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江明忠进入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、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更多观光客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得更好。更多观光客用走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交通问题都可以获得改善。台南的交通事故死伤在这么多年以来都是全国最高。江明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的经济发展。江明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改善台南交通事故问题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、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
让彰明中心的市议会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彰明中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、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彰明中，大家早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彰明中。大家早安，谢谢，谢谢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彰明中。彰明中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彰明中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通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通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，让彰明中进入到市议会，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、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、且江国民。我们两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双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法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彰明中。彰明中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彰明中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彰明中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彰明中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彰明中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，让彰明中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彰明中。大家早安，大家早安。彰明中这次参选议员，谢谢，早安。彰明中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彰明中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更多观光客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得更好。更多观光客用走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交通问题就可以获得改善。台南的交通事故死伤在这么多年以来都是全国最高，彰明中希望步行城市可以改善台南交通事故问题，彰明中希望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经济发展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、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彰明中。彰明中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彰明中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彰明中是谢谢，彰明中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彰明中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彰明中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，让彰明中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彰明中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彰明中。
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，关庙龙泉将过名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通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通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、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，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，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长辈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街上，走入市场。台南有执行超过10年的友善骑楼政策，我们的骑楼环境还是非常的不友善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长辈不管是拄着拐杖，不管是推着轮椅，都可以好好的走在路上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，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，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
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敏忠。江敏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敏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更多观光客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得更好。更多观光客用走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交通问题就可以获得改善。台南的交通事故死伤在这么多年以来都是全国最高，江敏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改善台南交通事故问题。江敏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经济发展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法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敏忠。江敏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敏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敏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敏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敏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敏忠，选举支持江敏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。大家早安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敏忠。江敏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敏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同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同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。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。让江敏忠进入到市议会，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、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敏忠。江敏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敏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敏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敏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敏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，让江敏忠进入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敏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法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敏忠。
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忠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、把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证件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早安，谢谢。江明忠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长辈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街上，走入市场。台南有执行超过10年的友善骑楼政策，我们的骑楼环境还是非常的不友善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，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长辈不管是拄着拐杖，不管是推着轮椅，都可以好好的走在路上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品忠。大家早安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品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证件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。更多观光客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得更好。更多观光客用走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交通问题就可以获得改善。
台南的交通事故死伤在这么多年以来都是全国最高，蒋秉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改善台南交通事故问题，蒋秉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经济发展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秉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、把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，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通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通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江明忠进入到市议会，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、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长辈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街上，走入市场。台南有执行超过10年的友善骑楼政策，我们的骑楼环境还是非常的不友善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到市议会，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长辈不管是拄着拐杖，不管是推着轮椅，都可以好好的走在路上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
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旗的江国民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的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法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历史街区，更多观光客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得更好。更多观光客用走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交通问题就可以获得改善。台南的交通事故死伤在这么多年以来都是全国最高，江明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改善台南交通事故问题。江明忠希望步行城市，谢谢。江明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城市发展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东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旗的江国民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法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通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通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旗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
江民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，让江民忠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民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谢谢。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泽、江国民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民忠。江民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民忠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长辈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街上，走入市场。台南有执行超过10年的友善骑楼政策，我们的骑楼环境还是非常的不友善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，让江民忠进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长辈不管是拄着拐杖，不管是推着轮椅，都可以好好的走在路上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泽、江国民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法立法院优秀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民忠，江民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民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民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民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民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，让江民忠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民忠。江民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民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长辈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街上，走入市场。台南有执行超过10年的友善骑楼政策，我们的骑楼环境还是非常的不友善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，让江民忠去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长辈不管是拄着拐杖，不管是推着轮椅，都可以好好的走在路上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泽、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民忠。江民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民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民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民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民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忠，让江民忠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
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蒋敏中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敏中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雪、张国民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蒋敏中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保立法院优秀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更多观光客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得更好。更多观光客用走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交通问题就可以获得改善。台南的交通事故死伤在这么多年以来都是全国最高，蒋敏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改善台南交通事故问题，蒋敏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经济发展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蒋敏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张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蒋敏忠。蒋敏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蒋敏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蒋敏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蒋敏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蒋敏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，让蒋敏忠进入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蒋敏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蒋敏忠。蒋敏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蒋敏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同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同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，让蒋敏忠进到市议会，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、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张国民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蒋敏忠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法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蒋敏忠。蒋敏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蒋敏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蒋敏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蒋敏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蒋敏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蒋敏忠，让蒋敏忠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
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谢谢，早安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更多观光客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成是可以改善台南交通事故问题。江明忠希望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经济发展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，让台南可以有不一样的选择，让台南可以有大步迈进的机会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关庙龙且江国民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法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政见，叫做步行城市。江明忠的步行城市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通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通学步道只能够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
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证件，叫做步行程式。江明忠的步行程式，希望我们的孩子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学校。台南有执行多年的同学步道政策，我们的同学步道你们都让孩子绕着学校走一圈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双溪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家里走到学校，让我们的孩子真的可以从学校走回家里，给我们的孩子一个更好更安全的步行环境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泉江国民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市议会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证件，叫步行程式。江明忠步行程式，希望我们的长辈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入到街上，走入市场。台南有执行超过10年的友善骑楼政策，我们的骑楼环境还是非常的不友善，希望大家年底谢谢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到市议会监督市政府改善步行环境，让我们的长辈不管是拄着拐杖，不管是推着轮椅，都可以好好的走在路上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江品聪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泉江国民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明忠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明忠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。江明忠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，让江明忠进入市议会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台南是个有超过400年历史的文化古都，但是台南各项发展慢慢跟不上其他五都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江明忠的步行城市科技监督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明忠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明忠。江明忠这次参选议员有一个重要的证件，叫做步行程式。江明忠的步行程式，希望我们的观光客可以用步行的方式走到历史街区，更多观光客走到历史街区，台南的经济发展就会变得更好。
更多观光客用走的方式走入历史街区，台南的交通问题就可以获得改善。台南的交通事故死伤在这么多年以来都是全国最高，江民中希望步行城市可以改善台南交通事故问题。江民中希望步行城市可以带动台南经济发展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、江民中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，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永康区、江品聪。我们三个参选人刚好都姓江，三江都是本人站在这里，拜托大家的支持，拜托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台湾民众党参选人，让我们有机会把台北市、把立法院优秀的表现带到台南来。我是北区、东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民中，江民中来自资讯科技领域，江民中是口罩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民中是本土病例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民中也是登革热地图的开发者，江民中比任何人更熟悉资讯科技应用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北区、中西区江民中，希望江民中进到市议会，做好科技监督，带动台南城市发展。大家早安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江民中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。大家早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北区、中西区议员参选人江民中。在旁边的还有永康区议员参选人江品聪，然后我们仁德归仁、关庙龙且江国民。然后我们品聪说时间已经到了，所以我们今天的接讲到这边告一个段落。如果有打扰的地方，还请大家多多包涵。希望大家年底选举支持我们，谢谢大家。